什么别人用交友软体可以结束单身，但你却越用越单身呢？所以今天就要来帮我们这位同事 S 小姐设定一下她的交友条件，希望她不要再继续单身下去了。我跟你说，我这次真的会很认真的使用交友软体，因为我要交男朋友。嗨，大家今天过得好吗？欢迎到理科太太。有人曾经无聊到和没有头贴的人聊心事，结果聊着聊着步入礼堂。你听过那些关于交友软体的故事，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？为什么别人用交友软体可以结束单身，但你却越用越单身呢？在遇到爱的前中后期，所有焦虑都很正常。我们今天就来整理一下大家普遍焦虑的原因，顺便看看可以怎样在交友软体上可以滑顺一点。很久很久以前，好吧，其实就是我们上一辈刚刚兴起自由恋爱，但是交友圈被限制在家人朋友认识的或是走路见得到面的人类里面。比起我们现在手机一开就可以有源源不绝的人肉市场，爸妈选择算是少非常多，但他们也是硬结婚生出了我们。那为什么我们的感情之路比起爸妈感觉又更崎岖了呢？2017年研究了会使用某交友软体的人，他们问了1044位女性还有273位男性的大学生，和没有用该软体的人比起来，使用者不管男女对自己的外貌、脸蛋啊、身材就会感觉比较负面，而这些男性的自尊相对比较低。里面提到一点我觉得很重要，画一下重点，对自己的外表没有自信或自尊心偏低，并不是交友软体造成的，而是自尊偏低的人越可能被交友软体的便利性所吸引。在现实生活中，有社交焦虑的男性在和人配对成功后，也比较不会去主动开启话题。女性身上倒还没有出现这样子的模式。对于有社交焦虑的男子，虚拟世界可能难度只有小一点点而已。当然，一定有真的因为想要认识新朋友，或是平时没有太多机会去认识异性，因此下载这些使用的。虽然貌似只要放张照片就可以开始使用交友软体，人家看不到你漂亮的灵魂，所以只能从非常外在的条件看起。选择看似好像变多了，但却没有让挑选变简单。我们还是担心自己不够好，因为就算环境改变了，我们人类的原厂设定还是一样。话说大脑其实没有喜欢那么多的选择。有个心理学实验让路人去试吃果酱，其中一个摊位有6种果酱，另一个摊位有24种果酱。你猜哪个摊位最多人去试吃购买？就是有6种选项的那个，得到 30% 的人购买，而24种果酱的摊位吸引到更多的人试吃，但最后却只有 3% 的人消费。除非你在交友软体只是想要一直被试吃。总之，人面对更多选择的时候，看起来好像机会更多，但其实要做的决定更多，压力也会变得更大。到最后，最没压力就是不要去做决定。果酱实验同时也被放在择偶挑选上。2017年，美国研究针对152人设计了不同的择偶情境，和前面的果酱实验类似，一组有6个对象可以挑选，另外一组有24个对象可以挑选。挑选结束之后，就各自开始用软体来聊天啊相处。一周之后，发现有更多选项的那组人对自己当初选择满意度最低，而且更有可能在一周内改变主意，就抛下对方去选择其他人。就像去电影院跳个电影，可能要花我10分钟，但因为能选电影有限，在 Netflix 上面要挑选哪一部电影的时间加起来可能会超过一部电影的长度，而且我有时候会因为挑太久直接去看书。所以如果我在找对象，我可能要找超级难被媒合到的交友软体来限制我可以选择的数量，或是使用婚友社之类的服务，在比较严苛的条件下尽可能去限制挑选数量来帮助我做选择。交往后我们就能接着继续使用我常提到的数学家 Hannah Fry 他提出的理论，在你整个交往的过程里面，移掉前 37% 的人，因为他们就是你人生的过客，在 37% 的交往历史之后出现的人，只要 有一个人觉得他比前面的都好，那他可能就是你最好的对象了。当然啦，婚也不一定要结。假设你20岁开始谈恋爱，希望可以在30岁的时候结婚，那中间假设你平均一年可以遇到3个人，所以总共会有30个人，30乘上 37%， 前面遇到的11个人应该都只是你的练习对象而已，可以提供你足够的恋爱经验。但当你从遇到第12个对象开始，只要这个对象你觉得比之前都满意，基本上他有最高几率是适合你的。
那爱情当然不会这么简单，但至少你有一个貌似合理的数字去依靠一下。那如果你已经软体用了好几年，都还没找到适合的对象呢？其实刚刚前面有提到，会使用交友软体的族群，或许本身就有一些相似的族群轮廓，像是本身比较忙碌啊，或是比较害羞，对自己比较没有自信的。如果配对了真的好几次都不适合你，说不定就是那群人不适合你，不如试试看别的途径吧。长期看着软体上那些精心挑选过的照片，可能会让我们对自己的长相和身材产生比较负面的想法。那也不是只有外向阳光的人才容易交到朋友，社交是可以透过练习来培养的，找出自己的兴趣，试试看加入一些自己的社团，网络上认识也没关系，至少你和别人认识的切入点是兴趣而不是性爱。有了共同点，你们就不用硬想话题，因为你们的交友就会是一个相对舒服，因为共同兴趣才有的状态。或许因为别的事情让两个人靠在一起，会比直接约出来就是要当情人来得自然。已经不需要再使用交友软体的我，为了我们单身许久的同事，跟拍爱族进行了这次的品牌合作。拍爱族最大的特色就是刚刚提到的，你可以经过兴趣搜寻有兴趣的社团来交友，所以今天就要来帮我们这位同事 S 小姐设定一下她的交友条件，希望她不要再继续单身下去了。开始录了吗？开始。开始录之前，我要跟大家讲一件很严重的事。什么事？就是大家一直说他长得很像我，我为了他，我现在就戴隐形眼镜，还改了我的妆。我就是害怕大家再继续讲这件事情。而且你长得像我，你怎么会母胎单身？我不理解。我没有母胎单身，我交过男朋友。哦，你有交过男朋友？你真的很过分哎、欸！我只是单身很久，我以为你是交不到男朋友，所以没有，我只是单身很久。好啊，那我现在帮你嘛，我现在帮你。如果你长得像我的话，怎么可能会交不到男朋友？来来，我们来。好，我就把它全部删掉，因为我就觉得好像是在瞎忙，因为你也知道我这个人就是蛮难聊天的，所以就是在那边尬聊一会后就完全没下文。你就是这种容易单身的体质啊，没办法。哎，没想到曾经告诉自己再也不要下载交友软体的我，现在却正在下载拍爱族呢。哎，这是日台 number one 的交友 app， 看起来好安心哦。评价数跟分数看起来都蛮高的，这个登入很方便。爱情就是要靠冲劲，所以如果叫你打电子信箱的话，就会让你没冲劲吗？对。什么？要回答什么问题？看一下，你就赶快回答。哎、欸，你不要因为现在你就在骗人了。我没有骗人，我写的都是真的。登录错误的生日就会被视为违规用户，而且以后不能再继续使用。注册之后就没有办法来修改，很严格。啊，你赶快选你真实的年龄啦！好啦，这又没有什么好不可告人的。现在我要打昵称，欸，我要打什么昵称啊？我每次那个打昵称，我打超饱、啊。你就随便想一个，之后这个还可以修改的、欸。你觉得我要用这张吗？这样会不会有点太哈扣啊？我不就跟你说，我们现在要抛开，不要注重外表，你就随便用一张，你要让人家看到你内在美的那种。哦，好好，内在美我知道，那我选这张。哇，好有技巧性的问法。嗯，果然是从日本来很有礼貌的 app。我觉得我是偏瘦，可是又很有曲线。你觉得我要怎么填？随便。好吧，我就是一个普通人，可是我要选有曲线。啊，下一题，喝酒吗？我不太喝酒，可是酒蒸蛤蜊的酒，我觉得 OK。这样子要选有还是没有？我现在要来点下面这个兴趣社团。但我兴趣有点奇怪，我有点担心。拍爱族里面介绍说他有20000多个社团啊，哎、欸，这不就是你最近在看的这个？对，我最近有在看《咒术回战》。竟然还有对电脑维修有兴趣的人，哇！哎、欸，我要勾，可是我要跟他聊什么？因为我的专长是弄坏电脑，不是修电脑啊。那这样我们有话聊吗？那这个喜欢狗的应该可以吧？喜欢狗的可以，可以。还有这个啊，助人工作者。感觉很善良，我喜欢。你看这个，还有阿德勒心理学的社团哎、欸，感觉我需要跟大家上去纯聊天。你的兴趣超冷门的、欸欸，你看这里还可以自创社团啊，不管你的兴趣多冷门，都可以找到知己。真的哎、欸，好多社团哦、喔。那我先设这些，然后我要想一个很冷门的社团来创。我接下来要设定我喜欢的对象。哎、欸，你不是喜欢可以跟你平视的人吗？因为我没有很喜欢喝酒，所以喝酒的我要设偶尔喝，
除非他邀请我喝酒蒸蛤蜊的话，那我可能会愿意去。接下来我要打开有共同的兴趣。嗯，结婚的意愿呢？哇，结婚的意愿这个选项超级人性化的，人性化到我可以用各种情绪的声音把它朗读出来。所以是什么意思？希望尽快结婚，2到3年内结婚，找到适合的就结婚。现在无意愿结婚，我不知道。你千万不要让我儿子又看到他最近跟你一样讲话都这样疯疯癫癫的。可是我觉得他这样设定我蛮喜欢的，因为其实 APP 它本身的安全机制，我相信只要是大品牌应该都有一定的水准，可是在用户心里面的安全感上，派拉族算是观察蛮入围的。我身边其实有很多人，他们明明就是相爱，可到最后还是分手了。要是能早点规划、早点沟通的话，可能就不会搞到分手。一开始如果大家就已经讲好有共同的兴趣啦，或是就是你们生活有一些共同点的话，这样就会比较不容易浪费青春。直接找到规划相似的人，比较不会浪费青春，而且这样子我觉得是更重要的安心安全感。我跟你说，我这次真的会很认真的使用交友软体，因为我要交男朋友。要开土盘吗？下面开放留言哦。怎么办？感觉会拜徒弟，我会不会你想要帮我就害惨我？就是大家看到你马上滑掉，对，想说就他，我就看过就是他，小心不要滑到尾轮。